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二题。第二题他说西塔是锐角，而且三个西塔是等于是七分之八，要求 cosine 跟 tan 去。好，那现在我们也是一样，做一个直角三角形，直角一样放在右下，左边这个叫做西塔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什么叫 sin？ sin 是这样子啊。好，那十七分之八的话，就应该是分母十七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是八，但是这里有没有一个直角三角形？好，它的 sin 是等于十七分之八的话，是不是一定斜面就等于十七呢？同学不一定哦，可不可以十七的两倍？就这里两倍，我这边也乘以两倍就好。也就是说，一个直角三角形，如果是刚才的三四五的话，六八十的三角形，它的 sin 和 sin 偏距都会一模一样。好，因为它只是每一个都是上下，好，分子分母都上下乘以两倍，所以它都约掉了，所以那个值是固定的。好，所以我们最好不要直接写十七啊。那如果是选择填充当然可以了啊。那如果是一般计算的，就写十七 K 啊。那这边写八 K 这样子。好，所以 D 的时候啊 ，D 这个斜边就是十七 K 了啊。然后这个最边呢是八 K 这样子。那 K 是一个基础的啊。好，那这个哎，这是什么符号？好。这符号叫做属于，好、哦、属于，好，那 R 就是实数了啊、哦，就 K 是一个实数的意思啊。好，那当然三角形三边如果你都知道，你要求它的正斜、正切啊、余弦这些很快，所以先把另外一个边求出来。把另外一个边呢、啊、是斜边平方减掉另外一个平方。好，其实八十五十七啊，所以很快可以算出十五 K， 就这 B 呢是十五 K 啦。好，所以我们要求的 cosine 是，C 嘛 ，O 啊，斜边分之零边，所以是十七分之十五，啊，十七分之十五。tangent 是零边分之对边，十五分之八，十五分之八。这本来都有 K 啦哦，那 K 把它约掉啊。啊，这样 OK， 这样